优炫、华为、德生。大家好，我是机电匠。本期视频对这3款耳机的音质进行对比评测。别忘了先戴好耳机。为什么要用这个优炫和华为德生做对比？因为这个耳机虽然是全新的，也没坏，但是可以直接作为垃圾扔进垃圾桶。我一向支持国货和新品牌，因为我知道要做好一个品牌有多艰难。这个从淘宝特价版淘来试用的优炫耳机，昨天刚收到货，品牌和宣传做得蛮好。最先让我失望的是这1.2米的线，实际长度1米都不到。至于音质，戴好耳机，我们一起评判。为了公平，用钢尺标记耳机和话筒的距离。先听华为荣耀 AM12 的效果。这是入耳式耳机，低音在开放环境没有在封闭环境那么强烈，但它的音质还是很好的。现在我们去听德生耳机的效果。这是买德生收音机附送的最原始、最普通的耳机。这种耳机虽然古老，但是技术成熟，振膜够大，在开放环境各个频段表现比较均衡。但是优炫的这副耳机，从外形看是大振膜，再加上注册了商标，走的是品牌路线。要说是品控没有做好，让次品流入市场，不容易让人相信。对于这杂牌子的音质，我只想建议先做品质，再做品牌。我相信优炫以后会有好产品，但是我希望这款产品别再继续了。现在听听它的音质吧。我确认一下是否对准了话筒，已经是最大音量。感谢您的关注，我是机电匠。
我们下期再见。